有钱农村是净土，没钱农村尽是土啊！哎呦！好，各位好，欢迎收看《桃花源记》，还是我那个放弃事业来到农村追寻田园梦、任性且贫穷的中年男子。去年我刚刚满了40岁，在经历了小舅子为我准备的足够用脚趾抠出一幅《清明上河图》的生日惊喜之后，我想我应该有那么一点点资格来谈谈40不惑了。30而立，40而不惑，大家都知道。说这话的是孔子，著名圣人。他那个年代人均寿命也就30-40岁，而我只是一个圣人，就是那种劳动力市场里边挑挑拣拣剩下的那帮人。运气好应该是黄土及腰，所以聊这个问题仅代表我所扮演的 UP 主个人的观点，请勿上升到正主。先说好，不准打脸啊！40不惑，那40之前你惑的都是些什么？我有一个朋友就发出过灵魂拷问，他说我诚实，我善良，我遵纪守法，我勤奋努力，我具备一切9年制义务教育阶段课本上所提倡的思想内容，为什么我还是活成了现在这个鸟样？有些投机取巧的一夜暴富了，有些溜须拍马的平步青云了，有些一个句子蹦出3个语病的还牢牢把握社会话语权了，合理吗？我只能安慰他，这么多年了，有没有好好工作？有没有争取一间靠近老板的办公室？当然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惑，跟年龄无关。而40不惑，也并不是说人到了40就不迷惑了，而是说经历了这么多事，应该形成了自己的判断力，不再为表象所迷惑。我不知道广大40岁以上的同志们怎么想，反正我自己吧，在过去1年多的农村生活里，有大量的时间去思考、去复盘。与其说不惑，我更愿意说是跟这个操蛋的世界和解了。原来看不惯的事，现在看惯了；原来不理解的人，现在理解了。这世界哪有什么绝对的是非、善恶、美丑？站的立场不一样，思考的角度不一样，得出的结论也就不一样。比如你平日里看你老板抠抠搜搜，不给你加班费，不给你涨工资，也不给你发年终奖，但你可能不知道，他为了维持公司运营，低声下气的去接单，想方设法的借钱。或许他上有体弱多病的80老母，下有刚坠地的婴儿嗷嗷待哺，左有车祸妹妹常住 ICU， 又有败家亲戚把他当 ATM。 当然我只是举个例子，或许你老板只是单纯的抠门而已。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，可恨之人亦有可悲之苦。世界的本质就是矛盾统一，大到俄乌冲突，小到孩子的语文作业，每个人都有截然不同甚至相反的看法。所谓人相100，形形色色，好人可能做坏事，恶人也会发善心。所以与其纠结对错、执迷是非，不如将心比心，试着谅解。这可能解决不了什么问题，但能解决你的精神内耗。说到内耗，除了对外部世界，不惑的另一层含义应该是对自身的认识。就我个人而言，大概就是认清了自己的渺小和普通吧。为了圆年轻时的田园梦，我和老弟来到了乡下。来了以后才发现，这个梦这么贵，仅仅是把旧房改造成可居住的水平，就已经花光了预算。然后修个围墙要2-3万，修个鱼池要3-4万，打个水泥地面要1-2万。除了明月清风不用钱，哪都要花钱，想花多少钱都能花出去。随便合计一下，我们这个梦的造价至少是40-50万，还只是一张临时体验卡。更惨的是，我们把村子里一些创收的路子都了解了一遍，什么种地种菜养王八、鸡鸭鱼肉小龙虾，但凡没有大投资规模化，基本上都不如随便一份工作挣那月薪3800。什么叫花钱比窜稀还快，挣钱比吃屎还难？我是体会的痛彻心扉，也难怪现在年轻人都不愿意待在农村。至于之前计划的依靠自媒体创收，
不是我吹啊，能把自己饿死。唉，这么看来，除了会写字、会拍视频，我好像一无所长啊。谁还没有过一个心比天高的年纪，幻想着改变世界、名垂史册？而到了某个时刻，你会发现，你并不是天选之子，你只是沉默的大多数。这世界你改变不了一点，能活好自己，已经是对社会最大的贡献。喂，慢点！哎，当然，我也不是说就应该躺平摆烂了。大家阅历多了，就会发现，大部分成功人士并没有什么过人的才能。从村里的二狗子到身家千万的朱老板，重点不是起早贪黑、吃苦受累，而是抓住了一个或一些机会。所以不要气馁，你跟成功之间其实只差一个机会，而机会卡在门里啊！还霍什么霍？抓紧下地干活去吧！春天不栽培，夏天徒伤悲。